这个 M271-860这个发动机前杆是该拆了。你看现在能看到什么问题吗？这里啊，这个平衡轴这个链排这里，好呢。这个孔是一个链顶的一个油压加工孔啊。我穿了之后，它就会油压就会在这个地方完全卸掉。那这个车是我们维修的时候客户投诉啊，它在加速的时候可能在1500转左右，然后有一个咔咔咔的声音。那么当时我们去试车的时候就把调节电极阀的插头拔掉，它就不行了。所以我们当时怀疑追得起，因为它也是在痛并，结果换了不行之后呢，还是把油压的问题。最后检查发现呢是这个泄压。